问题，那清除的话自己写一下，用 range 的方式把这个范围清掉哈、哦。然后呢，如果我今天呢希望把它改一下，改成什么？改成就是说呢，如果输出不是数字，而是这边的范围。所以如果输出啊，记得哦，输出的资料呢有没有？记得写在等号的右边。然后输出到哪里的话呢？写在它的等号的左边。那这个就是复制了。所以我要把这个复制到这边的话呢？那实际上就先跟他讲说，哦，我要把 B2 复制到这里，所以这边可以把它改成叫 B2， 有没有？然后下一个的话变 B3、B4、B5， 一直得往下嘛，哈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假设呢，你要写两个方法啦，一个用 range， 一个用 sales。OK， 如果你用 range 的话啦，因为 range 比较麻烦 ，range 的话，你在这边你变成你要打一个 range， 然后刮胡，哈、哦。然后你要先 call 哪一个？先 call 这个啦，叫 B1 嘛，哈，所以你这边啊，应该是 B2 了，哈，所以你这边打一个 B2， 哦 ，OK， 这样子。但是如果你现在 call 的话啦，啊，这个 K 先不要用 ，K 你就单引号先注解，好，先放旁边，哈、哦。啊，如果你假设写成这样的话，它变成每一个都是 call 这个 B2，B2，B2， 哎，全部 B2， 那不对啊，应该是 call 了一个 B2 之后，哈、哦。下一个变 B3， 下一个变 B4， 以此类推。所以呢，哎，有没有关键的来了？所以我只要怎么样，可以满足，就是说，当它输出第一次的时候是2，下一个变3，下一个变4，哎，那所以我可以怎么做？干脆把 K 变成多少？第一次2嘛，哈，所以把 K 变2，所以它输出。第一次就是2的哈，然后再把什么，把这个改成什么，改成 K， 所以这个 N 空一格 ，N 啊，所以你还是不要先空了，你要 N 的 K 就好了。好，然后呢，记得哦，前啊 VBA 里面要空格。哦，因为他，你说为什么啦？其实前面都有解释，有没有？因为他已经在最右边的了。好，所以记得 N 的 K 不用再多一个。就是前后都要串，只要串 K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理论上应该这样都写完了。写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来执行看看啊。如果你没把握的话，我建议按 F8， 逐行跑。我先输出一个，哎，有了入职时间。第二个，哎，对，有了，有没有？但是好像栏宽不，哎，可以耶，有没有？但是栏宽不 OK， 所以如果栏宽不 OK 的话，我建议你在底下多写一个叫栏宽自动调整。我们刚刚是选的。D 到 G 自动点两下，有没有？那可是 VBA 怎么写的 ？VBA 是栏的话是一个栏物件 ，column 加 s， 这个可能要 add columns 哈、哦，因为它栏绝对不会一个了哈、哦，刮胡。后面的话就是哪一栏 D 到 G 就是加冒号就可以了哈、哦，然后后面加一个自动调整就 auto fit 哦 ，auto。自动 fit FIT， OK 哦，那、啊、其实你说老师，那我这个背不起来怎么办？如果你背不起来哈、哦，我建议我教各位啦，你不要先不要打刮胡，你先打一下，叫 auto， 你打一个 A U 有没有？哎，这边有没有有出现的嘛？哈、哦，你用选的也可以。那刮胡再补上，因为如果你假设打了刮胡哦，它就不会提示了，好、哦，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，那就把这边加一个 D。冒号 G， 哎，这样 OK 的，好，那全部执行看看，哎，看一下，哎，有了 ，OK， 有没有？所以呢，其实基本上哈、哦，我大概改了哪些地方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呢，第一个，我把这个 K 改成2了，因为它从 B2 开始，好 ，OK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把刚刚的 K 放在 range 里面。那当然，如果你不会写哪一个啦，你就先干脆写第一个 range B 2有没有？所以我刚刚是这样改，先 range B 2有没有？然后再把它改成 end K， 有没有？原来是 range B 2嘛，哈。可是你不可能每个都 B 2啊，所以怎么办呢？把它加一个 end K， 然后记得 end 前后空格，这样就 OK 的啊。其他乱一下应该没问题哦，但这样好像还差一步哎、欸。什么呢？把前面的东西去掉，
那刚刚我们用的方式其实能不能套在这里？其实可以哦。Mid 前括弧，它就资料嘛，吼。然后我们刚刚是什么？去算说它的什么呢？它的那个栏位的上面的名称是几个字？啊，用 LEN 啊，因为 VBA 也是 LEN， 所以一样 LEN 前括弧。那我要怎么表示这个储存格？栏的话呢，其实可以用 J 啦。那列的话一定是第一列，所以你可以这样打 sales。啊，这里我们用 sales 好了。sales 的话呢，第几列？第一列。有没有？所以你这边输一哦。那第几栏呢？跟着它那个栏变化就用 J。这个就是跟这个可能要稍微跟那个前面那个公式哈、哦、稍微对照一下啦。其实这样的话指的就是跟刚刚一样，第一。一有没有？一前面锁一个前的符号。那如果你用 VBA 写的话，变成这边锁定的地方哈、哦，直接打一就好，一就固定嘛。那会变动的话就栏，有没有？所以第一前面没锁就用 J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就知道说呢，它第一的位置加二就可以了。然后后面逗点多少？99，后括弧。哎，看一下应该 OK 吧？啊，记得刮弧要成对的哦，所以这个是原来的资料，外面我再包一个 mid 哦，然后可能会比较有问题的应该是这个啦，这个就是刚刚的那个 D 有没有 ？D 一，然后前的符号，那前的符号这个的话就改成这样子，那这个前面没锁对，就改成 J， 因为你向右拉的时候它会变嘛，跟 J 的变动方式一样。好，应该可以懂那个逻辑啦。如果可以，如果我觉得你很多的公式通通可以转成 VBA， 没问题哈、哦。有没有一模一样？加二嘛哈、哦，然后逗点99，哎，没什么差别。那、啊、最后得到的结果一不一样呢？其实应该会是一样的。执行看看，有没有发现一样嘛哈、哦、？OK。所以哈、哦，刚刚我们主要是把那个前面的那个逻辑哈，把它倒。就是套在这边，那主要就是加了一个什么，其实也没变啦，其实主要把 K 变2，然后就是 range 这边改一下，外面再包一个 mid， 啊，顶多是下面再加一个 auto fit 啊 ，OK 哈。那不过我在云端上哦，我这边不是用 range 啦，我是用 sales 啦，哦，因为哈、哦，如果你假设你用 range 的话，变成说会有这个 end 的这样的写法，可是如果假设你用 sales 的话。我这边把它改一下 ，OK。那不过哎，下一行，我在这边哈、哦，因为我在云端上面是用 sales。如果你假设用 sales 哦 ，sales 的话呢，它里面呢就是放哪一列哪一栏哦，所以这边的话刚好跟 range 颠倒，它是 range 先栏再列嘛，啊 sales 先就是变成先列。再懒，所以你就改成这样子吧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哦，我好像云端上面我是写这样啦。啊，你说哪一个 OK 呢？其实你习惯哪一个都好啦、哦、OK， 我自己比较习惯是写这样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就不用去管特别管说还要串接这个的动作，我就直接把 K 放在这里就好了啦。OK， 好、哦，好啊，不，这干脆啊，我还是。你们自己再试试看好了啊！如果实在不行了，你就写这样了，反正你写习惯的方法，好、哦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好、哦。